Hello，Hello，早上好。Hello，早上好，早安，早安，早安。你好，你好，我是真婷。是上个礼拜吗？上个礼拜好像有教你们做一些韩国料理啦。哦，有吗？有吗？我是记不得哎。你们有来过吧？对吗？上这个书。应该是有了。应该也是，是，对啦，就是那时候教你们做那个玫瑰炒年糕啦，就是那个不会那么辣的那种料理，你们有试吗？没有哈，可能如果有时间就是去试一下啦。哦，那么今天呢，我们不会谈关于韩国还是韩文呐、啊？今天我们就会讲另外一个叫什么哈？另外一个国家。OK，所以呢，因为现在还有那个疫情嘛，对吗？所以我们也可以是说，我们不能就是出国啊这些。所以呢，今天我们就会带领你到泰国，兴奋吗？泰国有，谁带队呀？泰国也是很多地方啊，对呀，对呀，你们有去过泰国吗？有，有啊，泰国很大嘞，不管他去哪一个地方嘞，泰国很什么？很大，你很们哪大，里？很大，真的很大，Ace，你有去过吗？我自己是没有去过泰国啦，可是，在新加坡其实也有很多节目都有带这些泰国的食物啊，还是他们的庆祝的哦，东现在西来方新加便，坡到吧，处对不都对？有的卖，对对。啊，对，所以你们有去过泰国，还是有吃过泰国的食物吗？然后有。你们喜欢的泰国食物有什么？泰国食我们物，来分享一下，你们有什么回忆吃过的什么泰国的食物，你们自己那很喜个欢椰的？子哦，它的椰子哈、啊、是放在那个一个大炉里面烘了，打开来哈、哦，它里面的椰肉啊变成紫色，吃的水很好喝，比那个他们说比那个燕窝还好。好像一个焖椰子汤这样的啦，对吗？还是焖椰子水这样的啦？还有那个那个什么榴莲饭啊，榴他的莲那饭。个放榴莲的啦，放芒果的啦，很多啦，他的甜品很好吃的，全部都好吃，好。那个 green 咖喱啦，当然我最喜欢就是他的 green 咖喱啦。最喜欢 green 咖喱啊，哦，还有我每次去买，在凯森那边，他是两夫妇都是泰国人，我是可买是，那个黄米饭呐、哦，啊。很好很好，我在那边吃，我就吃他的那个 green 咖喱。宝香姐，宝香姐，你说哎，在哪里有卖呀、啊？这个，凯森里面的咖啡店。哪一他间两夫妇都是泰国人，就是那个比较小间的咖啡店是吗？对对，都啊，做在好旁生边的意啦，啊，啊，哦，在他旁们边的，好生意很好生意，哦，改次我也要自己去尝试一下啦，我还没去对过。对对，去，你们还有谁有吃过什么泰国的小吃，还是泰国的食物，你们很想要分享的嘞？有，它里面有冬阴啦，还有一个叫松丹嘛，松丹这边就没有卖。什么是松双丹档？啊，松丹，是什么来酸的？酸甜甜的，它抓那个小手指的那个螃蟹子，不知道叫什么哦，小它手拿来指的螃冲，蟹。里面掺东西，这边没有的，这边没有的。那样，今天我们是想要来
跟你分享一些这样泰国的东西啦，哦，然后我想问你们，你们知道最近新加坡有什么很出名的一个泰国的节目吗？还是他们带进来的一个活动？泼水节啦，知道。泼水节在新加坡哦，也有啊，新加坡也有 啊, 啊，他们也是有玩这些的。在斯拉这边不是有一间那个泰国庙咯，有没有？啊，那边有一个泰国庙。嗯，对对对 对, 对，我们每年都是去拜的。嗯，好。所以。大家看得到吗？看到。等一下哈，给我一下子啊。OK， 对，所以呢，今天我们就会带领你们到泰国。OK， 所以呢，我们可能是几个礼拜前吧，我们就到一个泰国的市场。这个市场哦，它真的很远的，它在布吉迪妈妈。你们记得一个旧的赛马场吗？有记得哦啊，所以今天跟你分享的这一个东西是在那一个旧的赛马场啦。对，所以呢，我们那时候有去，然后我们也是有看这边看那边的、啊，看很多，所以我们就觉得，哎，如果我们去哈，没有跟你们分享，就觉得不好意思啦，好像很自私哈，所以我们就拍了一些照片、一些视频，然后呢，我们也是有试吃，所以呢，等一下你们就会看得到我们吃的一些料理啦。哦，我们当时候也是没有办法，就是吃到很多，因为当天也是有稍微的下雨。嗯，所以呢，是希望你们今天可以就是了解一下有什么样的一些食物啊，还有看你们真的没有觉得我们有没有带你们到泰国啦。 OK、我想请问一下啊，他这一些档口、哦、是永远在那边卖的呢，还是说他是一个节庆这样、啊、就是散的，他就是好像变的这样、就是说一个时期它就变动的。对，其实这个市场它是一段时期而已，我是不懂它是几时就会停止了。对，就是会他们 会拿下来了，我不懂几时了。 可是它这个是真的很远了，在布吉迪玛那边。对咯。 OK， 好，我就开始啦。好，所以呢，你们没有，那时候我们去的是叫查都查，在马给啊，查不查啊，查都查，新加坡的查不查啊，还是泰国的查不查？新加坡哦，假如太远了，查不查你走不完了，太大了，查不查？我们就带你去走新加坡版的查都查。哦，因为我们也不能出国嘛，所以在新加坡走走看，带你们来观赏一下他们这边有什么节目啦，有卖什么东西。嗯，这样子。刚才那个啊，真婷他不是说在旧马场那边哦？对，在旧马场。哦，就是这个嘛。做得很美，暂时的啦，不是永久的哈。像刚才我们已经讲的。所以我们现在开始跟你们分享了。所以一开始我们先给你看一个小小的视频啦，我们到了那一边的时候拍了一点 video 给你们看。所以你看他们其实这样走的时候、哦、有很多同的小摊位卖很多不同的食物啦。有些卖炒面啊，有些卖很像泰国的沙爹啊，你现在看到的、哦、然后也有卖一些甜点啊，雪糕这些，
他们有卖衣服的，所以现在只是带着你们走走看。我们去的时候没有那么多人啊，因为我们去的时候他们才刚刚开始要开幕而已，然后也是像刚才我们所讲哦，他们也其实在下毛毛雨啦，一直在下雨，所以比较少人啦。可是你这样子看的时候哦，他们在上面的那些藤，他们那上面你看全部都有很多不同的颜色，五颜六色，挺美的。然后全部小小间的摊木啦，卖很多不同的东西咯。所以你看，你们拍这个视频时候是什么时间啊？我们去的时候是大概四点多五点这样的时候啦，所以他们刚刚才开始开而已。哦，四点多，这样他是做夜市啦。对 ，chatucha 其实就是夜市来的啦，也是。如果你讲新加坡版的话，我们大概就像很像巴沙马拉嘛。对了，对。啊，就很像新加坡是叫巴沙马拉，他们是 chatucha 啦。所以你会看到很多小吃啊，然后卖那种很便宜的衣服啊这些啦。所以你看有些我们看的时候还关着。然后他们也有一个这一个小地方哦，可以你买食物啊，就坐在那边吃的，就在中间。下雨很湿啊。啊，对咯，所以你看有些人他拿着那个雨伞，有没有？当我们到的时候，其实他们一直在下雨啊，所以我一直要开伞关伞，开伞关伞。可是每一次一开伞，他就停雨；一关伞，他就下雨了。哦。所以那一天就是这样的情况啦，可是还是很多人会想要去，因为这一个是一个很特别的一个体验。难得。有些人不能出国，我们就可以来这种不同的节目啦。拍的啊，这个节目。我们是差不多两三个礼拜前吧，我们去的。这样还有啦，这样还有啦。现在我们不太清楚还有没有，等一下我们查一下，然后跟你们讲好吗？所以这一个 video 就是跟你讲他们那边有卖什么食物啦，他们食物的摊位啦。你们有没有注意到什么食物你们喜欢的呢？不知道嘞，看不清楚嘞。你们看不清楚，走太快了。泰国的东西太多了啦。在那边其实看到很多卖很像 猪骨啊 ice cream 啊，也有很多水啊，特别的水，等一下我们可以给你们看。你们试过哪一种食物好吃的，介绍一下。现在暂时不跟你们讲，所以你们要听啦，等一下我们会跟你们分享啦。好的，对，所以其实呢，看到是很多摊位啦，对吗？可是有些摊位他们是一模一样的，就是可能是不一样 的那个主人哈，他们是开他们自己的啦，可是大部分的都是一样。好，那么对，所以呢，他们也是有自己版本的规则啦。你知道新加坡我们也是有规则对吗？在那种小贩中心啊那些，很少的现在。对对对，所以其实我看到他们哦，他们有自己的这个规则哦，我也是蛮可能诶，他们也是有这种食物。对，因为我自己本身没有去过泰国啦，所以我也是不懂泰国的料理啊这些。然后呢，下一个的就是左边的是讲到鸡肉啦，鸡肉、鸡胸、鸡腿，然后呢中间的是墨鱼是吗？八角鱼。octopus 八角鱼啦。 OK， then 右边的不懂什么来的啦，我们没有去看。OK， 我的同事懂，等一下哈。所以在右边那边，刚才你们看得到是很像糯米这样的东西，有没有看到它的？它有一个红色
红色的米呀、啊，然后有咸蛋跟卤肉这样，就很像我们自己华人本身做的粽子啊，还是那个纸包叶，那个荷叶饭呐、啊。里面也是有这个，所以这个就很像泰国的版本，他们的巴掌把人包出来像荷叶饭这样的，有很多料的啦。我们是没有试过，可是在那时我们去的时候是很特别的，我们去看到它有很多不同的料啦，所以在来这边看那些食物的时候啊。就感觉到哇，原来不同国家也有很多相似的食物啦，啊，他们一模一样的食物这样。OK， 好，那么这个也是讲到食物啦，就是可能是甜点吧，所以左边的就是讲到他们泰国的椰子，What's waffle in Chinese？ 我全部懂 waffle 叫什么了。okay, 也是甜点的、哈。啊，甜点。哦，那些蓝宝石啊，什么什么的，我看。他们其实我觉得他们大部分的都是椰子啦，很多都是跟椰子有关的。那么右边的呢，看起来很甜，可是我们也是没有去试吃啦。可是我也不懂他们的那个甜点是不是像新加坡的那种 ice kacang 然后放那些红色啊、青色啊、蓝色啊那些，有还有煎肉呢，我看到煎肉。对，所以呢，表面上是看起来很美啦，对吗？他们摆的时候，可是可能试吃的话，就可能会比较甜一点。OK， 所以这个是另外一个视频啊，你们先看一下哦。我有机会去看看多好。包包都有哈、衣服。所以你看这边哦，是他们，像我说讲，因为我们去的时候太早嘛，对吗？很多摊位其实还关着，可是他们这边卖很多衣服也是，所以它有两个不同的部分呢、一个是专门卖食物的，像刚才我们第一个 video show 的，然后这个部分是专门卖像一些美容啊，一些泰国的衣服啊，然后他们也有一些服务啦，很像我们有看到的是泰国的按摩，他有一个小摊位有做按摩的，然后也有很多摊位卖这些首饰啊、包包类的东西，所以你看他们很多这些很特别的这种，你每次去出国去什么地方，你就会看到他们的同的这些衣服啊，对吗？所以他们这边也是有卖啦，所以你看也有卖水壶这些，很多不同的摊位啦。你们有没有觉得很像我们新加坡的巴沙马拉姆这样？比我们的大很多哦。最近我们的巴沙马拉姆很像小小个的，没有什么东西看。很像我分享哦，我在抓住缸哦，每久久一次会有一点巴沙马拉姆啦。可是那巴沙马拉姆小小个，十分钟走完了。这个你走十分钟，你都还没走完。很像迷你的泰国这样，迷你的真的是迷你的加图加。你看他们卖很多东西啊，然后他们也有很多这些东西帮你遮雨的，所以走路的时候如果人家太高哦，像我这样哦，每次要低头这样，但每次弄丢啊。所以刚才我也是有去查了啦，他们这个 Chatuchat 哦是到4月2号最后一天啦。哦，所以如果你们不知道怎样去哦，去看看都好。如果有时间有家人陪着去，还是有朋友陪着去，然后才一起去啦。但不然我们就今天跟你们一起过分享啦。
哦，四月四号哈。啊，四月二号啦，我看谷歌，我看谷歌它是写四月二号啦。四月啊，十月还是四月？四四 four 四啊 ，one two three four 啊。啊 ，four 对。哎呦，这样很超近了咯、啊。对，所以差不多要完了啦。可是如果你们有时间的话，才去啦。当然，今天我们希望可以分享过给你们体验到这恰度恰。哇！OK， 我们继续啊。其实四月二号就是下个礼拜了哦，蛮快的哦。我都收了了。嗯，你说什么、啊？谁在讲话？我是说，他可能快要结束的话哦，很多档口都没有做了了。嗯，对啊，对啊，其实说的也对啊，因为。大部分那边的这个查都查那马给哦，他们大部分的人可以说是全部啦，他们也是从泰国来的，所以他们在做这个摊位啊，要带很多东西，他们回去的时候也是要清理，也是要带很多东西也是回去啦，所以可能他们未必会在二号就是结束、哦、他们可能就一号就可能已经在收了。对，因为他们用这个 场地、哦、真的很大很大，嗯，所以可能如果你们要去的话就早点去啦。哎呀，太迟了啦。就是了哦，这个机会了。嗯，他的食物、啊、也是比别的不会太多的嘛，他不可能在新加坡买得到那个材料，也有买得到他们的那个调味料的嘛。可能食物就很快就、嗯、我们去重要就是吃而已嘛，对不对啊宝香姐、哎、我们 租一两小两的巴萨这样去可以吗？你们可爱的你们自己 plan 那个小组那里你们自己去。现在是我跟宝香姐两个谈话好像只有我们有兴趣而已啊宝香姐。我很生气这些啊，我很生气这些，我去泰国也是买很多衣服，都是它里面都是我是买这边没有的绣花的啦。嗯，以前我每次穿，他说：“哎呀，你每次就买，看你穿绣花的，绣花的。”现在有来了了，现在有泰国的绣花来的。嗯，我有些这边没有的啦。对啊，对啊，所以、嗯、其实这个超多穿那 market， I think。不是第一次吧，他们来过可能很多次了，只是说每次要去的时候是很多很多人、哦、对，所以就是 我是觉得如果你去早一点的话或者是比较晚一点的话也是会有很多人啦。 可能最多是吃到一两道菜而已，然后我就觉得一定就是要回去了，因为真的太多人了。你们吃过什么东西没有介绍？等一下哈，再等多一下子啊。对呀、啊，现在就慢慢，我们慢慢开始，等一下会给你们看我们有尝过什么啦。那边 MRT 有去吗？哈 ，MRT 有到那边吗？有，可是你要走挺远的哦。我有，啊、因为那个驻马场哦，它不靠它算是靠近 MRT， 可是。我们自己走出去也要都走挺远的一段路啦。嗯，我们以前去是坐罗莉去的啦。坐罗莉哦。我是在马场卖东西的嘞。啊。后来搬去那个新的，我有过去，我朋友开的啦，我们去帮忙啦。嗯。嗯。所以像。刚才你 有分享过很多那种花花的衣服啊，所以你看现在我们就是看到他们卖很多这样的衣服了，这个就是泰国很多人喜欢买的那一种 pattern、嗯、对对对，包包也是啊，你看到他们卖很多包包，还有这一个店他卖很多包包的那个袋啊，所以你看到很多那种花花五颜六色的袋，泰国人喜欢戴这种五颜六色的、嗯、所以看起来比较鲜艳、嗯、然后好看、啊、手工的、哎、呀，他们的手工、嗯、很多手工的，所以有时候你在泰国买的时候他们算便宜对吗？可是到来新加坡、哦、
那就贵了、所以他们有时候会卖的比较贵啦，对，所以要去问问一下，然后 K 的话就是他杀价咯。我不懂杀不杀得了啦，可是就尝试啦、OK。那么左边的呢是就是 customize 啦，就是你可以叫他们做你要的那种 design 啊，还是写一些名字啊这些。可是当然这些都是比较贵的，对吗？因为要 customize 嘛。然后呢是右边的就是按摩咯，脚啊、还有what should I mean？ 肩膀，对，所以如果是做脚的话呢，十分钟是15块，三十分钟是35块，然后肩膀的呢也是一样啦，十分钟15块，三十分钟35块啦。你们会不会去这种按摩啊？我是不会了，因为哦，我家里哦，我叫我妈妈帮我按摩，对吗？按摩我肩膀哦，很痒嘞，我打不嘞。我去看他们按摩，我一直在笑啊，在跟他扭过来扭过去，扭过来扭过去，我在一直笑。对啊对啊，可是我也是蛮担心一部分的呢，就是如果他们稍微就是用太大力哈，我是怕他们会伤到啦，伤到里面的一些 muscle 啊这些。可是我们也是有那个必要跟他们说，他们用的那个力量不可以太强啦。OK， 好，所以下个呢就是你们要看的哈，我们试了一些食物，然后我们有一些视频给你们看。OK， 这个呢是泰国松脆月饼啦，它的泰国名字呢是卡农乌英。我不懂了，他们是放在那个摊位 ，they place it at the stall， they place it at the stall， top 啦，对，就是那边他们就是讲，canon moving 啦，哦，所以呢，他们有很多，叫什么哈，很 what flavor， 很多。很多，对 ，OK 啦，就是有椰子啊，还是有什么？有些我们是真的是察觉不到啦，因为他们自己本身没有写在那个摊位，所以吃的时候，我们那个黄色的椰子哦，是很像，很像椰子糖这样啊，没有什么味道。可是那个 orange 的哦，我们记得是咸咸的。然后有一种很像东洋，我们自己觉得是很像东洋的味道啦，所以你看这个是很像很脆的一种煎饼，是脆脆的。它现在这样子落，然后会把它折起来，比较硬了，就很像干姜。OK， 给你们看视频呢、就是这个啦。哦，不懂为什么没有那个声音。OK， 所以。下个呢就是我们的同事他试吃啦，就是他刚刚做的那种啊，对对对。可是哦，在那个视频里他讲话是有一点小声啊，所以是听不到。我们再听多一次啊。还是听不到。 OK， 等一下我看有没有所以先我就跟你们介绍了这一个煎饼这样的东西哦，那个白白的哦，是很像椰奶的，很像椰奶这样的 cream 啊，你们懂吗？不是椰子来的，什么？红色的不是椰子，跟那个红对是椰子来的，那个 orange color 的是椰子，可是它有腌过的哦，它很像有蒸过一些味道的。所以不是很像，只是很像红糖这样的味道。我们吃的时候是咸咸的啦，然后那个黄色的是比较甜的，那个就好像蒸过糖水这样的。因为椰子如果它有加那个盐哈，可以保留吃多久一点啊？对啊，
所以我们吃的时候是这样。可是 Orange 的不只是只是咸啊，它有一种味道，还是东洋的味道的。我们是只能讲这样。所以我们吃的时候感觉挺特别的啦，因为新加坡你没有怎么看到这种这样的这种煎脆饼。OK， try 多一次啊。我现在吃这个。听不到，他只是讲好吃而已嘞，then就这样而已。OK 啊，下一个 ，OK， 下一个就是到我了哈。Hello 大家，等一下。OK， 先跟你们讲一下，对呢，我们吃的是炸乌贼鸡蛋。啊，所以这一个是其实是乌贼啦，也叫做墨鱼啦，对吧？你们懂手动啦，手动卵啦，他们的蛋来的，不是那个肉，还是他的蛋呢。OK， 先给你们看视频先啦。就是在这个泰国的市场啦，对，然后我们就是有买这个墨鱼蛋，所以现在我就吃一下啦。好，我没有试过 ，OK， 我试了才跟你们讲。它味道哦，其实蛮香的，然后呢，就是咬进这个蛋里面，对吗？它其实是白色的，可以看到吗？它的弹性哦，就是蛮 Q 的。可是你咬进去的时候，对吗？其实没有什么味道啦。对，所以呢，就是要沾一点辣椒。其实我不吃辣的嘞，我就沾一点了哈。然后我就吃一下。其实呢，它上面有提高那个味道啦，因为这个辣椒就是有一点酸辣的，对，所以我是觉得如果没有蘸这个辣椒呢，就会比较淡一点，对，所以我就觉得如果下来这边试一下，我也是蛮 OK 的啦，OK， 所以呢，那时候我试吃哈。可能我吃到那些部分的是没有鸡蛋的，对，因为我吃的时候是真的好像吃有的那种 fish cake 吗？里面是真的很淡，没有什么味道的。可是呢，我同事哦，他试吃的时候，他那一部分稍微有一些，他的那个感觉是不一样啦。对，所以我是觉得那时候我吃的部分呢是真的没有那个蛋，因为我们买的时候哦。我们买的是为了要试吃那个墨鱼鸡蛋，对吗？所以我们以为整个哈都是有鸡蛋的。可是我觉得，因为他们切的时候，对吗？那个鸡蛋是当然在别的部分，所以我的同事可能他吃的时候，他是吃到鸡蛋的部分啦。对。你要蘸它的香料才好吃。对，所以我就沾了辣椒了。他们最厉害就是他们的辣椒那些香料。对啊、因为是如果是真的没有沾的话呢，就真的很淡啊，没有什么味道啦。蛋是很小粒，好像那个鱼卵这样的咯。对，它的蛋其实没有那么大也是啦，因为是白嘛，对吧？我们也是不能看到什么东西啦。对，可是我们觉得，哎，这样子的一个料理就蛮有趣的，所以我们就试吃了。会有一个腥吗？什么？会有一个腥味吗？没有，完全没有腥味的。OK， 下一个啊。OK， 又是我，等一下，又是。OK， 所以呢，我现在试吃的是那个沙爹猪肉啦，哦，可是呢，我是觉得我们新加坡也是有沙爹嘛，对吗？所以呢，我就给你们看一下，是我，所以呢，现在我试的这个
是其实是猪肉沙爹啦，对，就是你知道新加坡的沙爹对吗？可是这个是泰国猪肉沙爹，所以我现在就试一下，然后让你们知道啦。它还很捞，它只是像普通的猪肉一样，没有什么特别啦。对，嗯，对啊，就是这样而已。所以如果你来买的话呢，就是在那一摊那里，然后就是三个5块钱，对。OK， 所以其实我吃这个沙爹猪肉哦，没有什么特别啦，真的。因为我吃的时候啊，它真的是它的口感是那种好像，面包啦，对。所以其实我是觉得新加坡的沙爹比他们的沙爹比较香一点，对，因为他们，因为我们新加坡的也有那个花生酱对吗？那个 peanut sauce 可以滴进去了，可是他们完全没有什么酱料啊还是什么的，所以。当时候吃这个的时候是真的好像普通猪肉的味道咯，没有什么特别啦，真的。我是觉得新加坡的沙爹比较好吃啦。嗯，看起来好像只有一片猪肉这样拿来烤而已是吗？整片那时候我们买了三片啦，所以他们我的同事叫我试吃一片哦。不是，我的意思是说你这个沙爹不是像我们新加坡这样啊，它是切成一小块一小块串起来大片这样的是吗？对对对，他们这个是完全一个很大的一个好像 circle 啦，所以你吃的时候也是要小心一点哦。嗯，它没有，他们没有什么酱料，没有什么小片的，这些都没有，他们也没有腌制过的啦。我是倒觉得可能有腌制，可是他们的那个腌制没有那么呛啦，对，所以我吃的时候也是觉得蛮没有什么味道的啦。 还有吃什么呢？ OK， 下一个啊。 Hello 大家好。 OK， 到我了。所以刚才我们给你们看两个小时，现在出来甜点了啦。嗯，能够能够能够。有多少人听过那个 mango sticky rice 还是芒果糯米饭？有啊，就是这个糯米饭哦。哦，在泰国糯米饭哦。嗯，我觉得好像在新加坡最出名的东西，泰国最出名的小吃在新加坡就是这个啦，泰国的芒果糯米饭啦。啊，还有榴莲呢，有些榴莲很好吃啊。对，可是今天我们吃的是芒果啦，你看它是专门卖芒果的，哦。然后在中间那一个照片，你看哦，它是芒果，然后芒果上面一粒一粒很像芝麻的哦，其实是很像我们的米啊，炸过的米那种饼干这样的，脆脆的米饼啊。然后它下面的糯米有三种不同颜色啦，青色、蓝色跟白色。然后旁边那一个白白色的东西就是椰奶了，可是特别在它的那个椰奶哦，比较咸一点，不像在新加坡是甜的。所以我们先看一下我的那个 video 啦，跟你。好，所以现在我们要吃一个泰国的甜点啦，这个是叫做芒果糯米饭，所以你现在看一下。所以它有三种不同的颜色啦，青色、蓝色跟白色。芒果，这个是椰奶，还有炸的米呀。好，所以现在我们试试看。比较难拿一点，它黏黏的。给我们吃啊。它的米饭很像我们的华文的粿，那种米粿这样甜甜的，然后芒果也很新鲜很甜呢，所以当你们要吃泰国甜点的时候，这个就是一定要来买的。
所以在那个 video 我没有倒那一个椰奶啦，因为忘记了，你看我还拿着那个雨伞哦，一直在下雨这些，然后比较难吃一下。可是我们有尝了一个椰奶，觉得比较特别啦，咸咸这样的一个味道，不像我们通常在新加坡吃那一种华人的甜点哦，椰奶通常都是甜的嘛。这一个其实是咸的，所以配搭那一个甜的糯米跟芒果嘞，其实是挺配的啦。这它一份卖多少钱啊？一份卖多少啊？哇，好像是。我看是卖比较五块多六块吧，我们自己也不太记得哎，因为几个礼拜前了。哦，有可能好像也是十块哎。我们看那一个照片那一边哦，可是贵的、啊、因为这种泰国的 team 啊，会他们卖的东西有时候比较贵一点的、啊，可是这个不错啦，其实因为咸甜咸甜，你不会那么容易腻啊。所以我们看另外一个，所以哦，我们去夜市吃很多东西啊，吃肉啊这些，我们也一定会口渴的，对吗？所以我们最后一个东西，我们尝试的是一个饮料啦。可是这一个可能有一点没有那么泰国啦，没有那么 traditional 这样。这一个可是我们觉得很特别，因为你没有在很多地方看得到。这个叫做牛油啤酒，你们有喝酒的吗？没有啊，可是不用怕，这个其实不是酒来的啦哦，这个它是名字，英文名叫做 Butter Beer， 可是其实是没有酒精的，是一个酒来的，其实是一个汽水，所以我们先看一下那一个视频啦。大家好，今天最后一样东西我们要试试看，就是一个饮料了。你来夜市一定也是会买水的吗？所以这一个其实他们叫做 Butter Beer， 也是牛油啤酒的意思啦，可是是没有酒分的一个饮料，所以我们试试看看喝起来像什么味道的。其实它喝起来挺好喝的。它的味道其实就是很像我们所喝的沙西玛还是乳别啦，然后上面有一点那个牛油的泡沫，然后给你那个味道咯，咸咸的味道，这样挺好喝的，你们可以来试试看。好，所以像我所讲的啦，其实它不是啤酒啊，其实它是一个汽水，然后上面放着一个泡沫，有味道的泡沫啦。所以如果你们有看过年轻人有时候买泡泡茶，他们会叫一个饮料叫 Macchiato， 其实就是茶，然后上面就是这种有味道的泡沫，所以是很相同。它这个是牛油的泡沫。你们有喝过沙西吗？还是 Root Beer？ 有啦，以前我们小时候是那个 Ice Cream Soda， 啊 ，Ice Cream Soda 是那个白的啦，所以这个是那个一个黑色的。乳液酱的味道差不多是这样啊，所以它的味道就是它的汽水其实就是乳液啦，然后上面就有那一个厚厚的一个奶油的泡沫，所以挺特别的，因为你没有在外面看这样的饮料，没有什么看到这样的，通常你都是看像泰国奶茶泰国绿奶茶，所以我们想要给你们看一些不同的啦。喝了会胖吗？饿了会怕吗？我觉得如果你们比较想要尝试新鲜的东西啊，想要找新鲜感，这个其实是不错啦。可是可能你们不要一个人喝一整杯啦，我买来跟你的朋友还是家人来 share share 咯，因为我们觉得有一点甜啦、啊、因为是汽水对吗，所以 share share 比较好。嗯，还有什么吗？什么？还有吃什么吗？我们就没有了，没有吃什么了。对，因为我们那时候要去试吃这些，我们也是我们的这个是说
我们也是要预算一下啦。对，因为我们是从我们是做这个节目，我们是有我们自己的一个好像翻这样子啦，所以我们也是不能用太多。对，所以我们只是吃了那些我们觉得可能很有趣的一些食物咯。好像上次一个超过串哈，它是到几点啊？刚才这个 check 一下。刚才没有顺便 check 一下哦。哦，到十点晚上。十点啊。对。所以你们觉得你们会去吗？既然是下个礼拜他们就会关了，我看是不会去的，不会去，因为时间这样，你们过了两个星期了哈，才来做这个节目啊，他都要关了了，所以他的除了那些衣服啊、包包之类的那种还有的卖，这些食物应该是很难呐、啊，品尝得到，而且相信它的价钱也 不便宜啦，花费不值得，花费不值得。对，所以到这个最后啦，就是我们觉得值不值得呢？我是觉得，太贵了，我是觉得。对，第一是贵啦，可是第二，如果你是没有到泰国的话，要尝试一下就可以去啦。哦，然后原因是因为它的地方太远了。对，所以你嘞？我个人本身觉得啦，因为我自己每次也是会带我的家人啊去这些特别的节目啦，如果你们有去很多这种好像巴沙马拉的节目这些，你们也会发现到有时候食物这些方面会比较贵，可是如果你们想要尝试新鲜感的话，第一次去我是建议你们应该去啊，去尝去体验一下这一种夜市，泰国的夜市。然后如果值不值得呢，我觉得就很像巴沙马拉这样，你过去这是为了一个开心，然后这是这样。然后你们看哦，这一张图哦，其实我们放这个图很可爱对吗？其实我们一到的时候是其中一个摊位他们自己养的狗来的，他就躺在那边像欢迎你们来这样，很可爱的。所以如果你们想要体验不同的东西，当有这种不同的节目，我是建议你们可以出去看看啦。你们觉得这样子会值得吗？你们自己觉得？ Yeah, I will try to go. We'll try to go, huh? Yes. Quite interesting, right? I have to ask my kids to go. Yeah, better 啦，因为这种东西你可以跟朋友这些一起去，然后你们可以尝试比较多东西嘛。那个体验会比较开心啦。所以我们今天就是分享到这边啦，很好啊，很新鲜，很新鲜，很好，谢谢你们，真的很开心，很开心，谢谢你去了泰国啊，这边贵啊，你买不下了，很贵，对，人家泰国那边全部都便宜的，对啦，因为他们成本比较低嘛，对吗？不需要买那种特别的。哦，他这样远的地方来，这样多几辆车才可以到新加坡哈。对呀、啊，几辆一起、啊、哦，要啊要啊。他们要赚回那个交通费啦、还有他们租金、租金会比较贵的啦。还要带那些工人来搬东西嘞。他们的。我自己的地方租金很便宜啊，他们的材料也很便宜啊，来到新加坡不同啊，对啊，都贵，水都贵啊，他住那个地方也是不便宜的啦，对啦，所以我们
就是觉得这个是一个很难得的机会，我们可以过去，我们就过去。对啊，对，很好，很好，谢谢你们。对，谢谢你们，希望有带来一点泰国的感觉给你们啦。这目前没有吃到很多东西，可是尽量给你们看到一些新鲜的。你们可以介绍说新加坡还有这样的一个节目啦，新加坡也有这一种展区啊，也有这一种消遣呐、啊。对呀、啊、对呀、啊。我们没有出去哈，你们没有介绍，我们也不知道泰国也有人这边做这个卡布扎的吗？对哦。谢谢你们的介绍。嗯，可以，谢谢你们。谢谢。Thank you。改次再见啦。谢谢你们啊，真的很开心，很开心。谢谢。开心啊，谢谢。真的很开心。哇，宝香姐，你去组团哈。拜拜。我以前是带人出国的。啊，你组团。我带了20多年了。你组团，你告诉我，我 join 你。没有了，老了不要了了。哦，你要我带你去那个 Beach Road 的那个泰国百货公司。哪里 ？Beach Road 那边。哦 ，Beach Road 啊，好啊好啊。啊，上面楼上。哦。他全部卖泰国的东西。嗯。好像关了了。没有啊，关了啊。黄金大厦是不是？黄金大厦，它好像装修了，还是什么搬了啦？全部那个泰国的，哈、啊、哦，我都不知道啊。嗯，好的，所以呢，今天我们的这个系列就到此为止。所以下个礼拜我们就会有另外一个节目吧？对、嗯、对。很开心，很开心，嗯、好，谢谢大家， yeah. 好 ，OK， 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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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啦，拍照喽，你们喽，煮饭了，拜拜，去那边吃，拜拜，开心哦，很开心哦，呀，很好，嗯，我很喜欢，不要煮了，去 Crescent 那边买那个泰国的来吃，开玩笑哈、哦，宝香姐，哎，不会紧，不要紧，我每次都有去的啦，好，再见哈、哦，再见。你去吃的，你试试看哦，真的好吃的。你刚才说是在哪里？咖啡店里面。你不要拜师去啊，拜师他没有开的。你是讲那个卖烧鸭的那边那个咖啡店吗？卖烧鸭，我不知道卖那个烧鸭、啊那个。车站后面你走过去，那个咖啡店就是了啦。啊，隔壁是卖面包的是吗？卖面包，卖点心哈、啊，好像是卖点心的。隔壁咖啡店的隔壁是卖面包的，是吗？面包店来的是吗？是面包吗？不是卖点心吗？好像是卖点心的。但是好像是大牌十二哈、啊，是吗？我没有注意他的大牌。他是在咖啡店里面的啦。啊，在咖啡店里面。他有放那个泰国 的有他有放，你走进去里面你看有泰国王在那边，那个蒲梅峰啊，蒲梅峰是泰国王、啊、泰国王在里面，他两夫妇是泰国人来的。哦，你试试看他的 green 咖喱很好吃。嗯，好的，谢谢你的介绍哈、哦、OK 拜拜。哎呀，完了，哎呀，重要，哎呀，
太好吃了，它的 green curry 太好吃了。